我要带小伙伴去游个泳，降个温。你确定你不是？好，我刚想说你不是带他去喂鲨鱼的，我就听见你被鲨鱼咬了，要死我了！喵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喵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二汪。今天我们继续回到这个被海水淹没的世界里面冒险和生活。这上面都是二汪的战利品，我不服，我想要再比一次。哎嘿嘿，行，我接受你的挑战。这次咱俩一起挖，咱俩也不要分先后了，找那种大岛可以一起挖的地方，好不好？行，没问题啊，咱就1、2、3一起挖。走，出门找大岛。我们的左侧有一个，你去起锚，我来开船。好嘞，起锚了，船长。走喽，找大岛去喽。我要去准备一下挖宝的仪式。来，先到我的图腾旁边拜一拜。啊，先到我的图腾旁边拜一拜。这是我的图腾，你不可以拜。我的也在这儿。我们现在到了，走吧，上吧。挑选自己的风水宝地。一起挖啊！一起挖，一起挖，一起挖。我找到了，我也找到了。来，1、2、3。怎么又是垃圾？你呢？保险箱开。哎，垃圾就不要开了。就是垃圾，还有什么可开的？你呢？邻家小狗的画啊，第一局就输了。哎，我们是不是给有一个计分的章程啊？怎么记啊？家具1个5分，然后绿色机器人10分，金色机器人100分。好，就这样了。好，我找到了。我也找到了。来，1、2、3。哎，垃圾啊！说好的追上呢，我的也是垃圾。就是把我拖慢了，你就追上了。开始挖啦！来，1、2、3。嘿，哎，我的又是垃圾。俺也一样。怎么又是垃圾？哎，撤。不会那个家具就已经是咱最好的成绩了吧？我找到了。我也找到了，我也找到了。快，一起挖。我先找到的，你走。那我走。我找到了。来，1、2、3。走你！哎，我4个垃圾。我3个垃圾。好惨啊！要不比啊？咱俩今天黑透了呀，实在没有这个丢人现眼的必要。不行，我不服，我要逆天改命。好，开始挖吧。好嘞。1、2、3。嘿，哦，我是垃圾。图腾啊！图腾算家具，给我5分。好。我必须追回来。这个胜负欲啊！第6次开挖。开挖。哦，保险柜。手提箱。是时候证明谁更欧了。金色机器人，金色机器人，金色机器人。嘿，嘿，怎么样？玩具机器人。哎，还有个磁带，双开。我除非开出金色的，不然我就输定了呀。那你就是输定了呀。1、2、3。哦，保险箱。图腾柱。图腾柱。算吧。你的都算了。嘿。哦，机器人，我也有一个机器人了。哎呀，不敢想。好开心呀，我也有机器人了。1、2、3挖。嘿，手提箱。哼，我的可是保险箱。那你也不一定能开出好东西来。我有一个家具哦。我全是垃圾。嘿。我抄上来了。是吧？我是不是抄上来了？一会儿统计看看。我找到了。1、2、3挖。我走。图腾柱。垃圾啊！你又比我高5分，天哪！我感觉我要险胜啊！完了，还有最后一次，最后一下啦！来吧，来，1、2、3。我手提箱。这么极限吗？2个人一起开啊！来，
一幅画，垃圾。咱俩打平了是吗？结算一下，看看啊。来，把我们挖到的东西摆上去吧。我有一个图腾，我有一个机器人，我有一幅漂亮的画，我有2幅漂亮的画，我也有一个机器人哦。打平了，打平了，真的打平了。你这2个图腾怎么是一样的呀？复制手，但是我还有个磁带呢。磁带又不算分，好吧。还好磁带不算分，不然我就输了。哎呦，真的好极限啊！不敢想啊，小可爱们，我竟然打平了，我竟然有机器人了。我也觉得是你竟然有机器人了，我从来没挖到过机器人。就别说了，这太伤心了。好吧。哎，喵，咱这个图腾是不是凑齐了？你把楼下那2个拿上来看看。这个应该是底座，然后绿色的，然后它头上是什么？白色的啊，白色的，然后是蓝色的。哦，转起来了，耶，好棒啊！我们有这个大图腾了，啊，好棒！共同完成了这个大图腾，我们好棒，还给了一个面具，还不错，好可爱呀！你很像本地人，很可爱，很可爱，你就带着吧，很有特色。行吧，那我就这样了。我们现在来把之前2个剧情拿到的一些设施加一下，都没加。有这个电子净化器，有这个大水箱，还有这个大的储存箱，还有水管，都有用，这样我们喝水自由了。现在我们之前解锁这个电池充电器一直忘做出来，先把这个做出来吧。把刚才挖宝拿到的这些熔炼了，也不完全算垃圾啊。好了，做好了，先放这里吧，平时放一下。它需要和这个燃料接在一起，还要做个燃料管。然后就可以把我们的废电池放上去充电了。啊，没燃料了，赶紧收一点。啥都缺。看二王攒的这一箱废电池。我身上还有呢。好了，开始充电了，以后就不缺电了。行，这样的话电池就不是一次性的了。哎，我种的草莓熟了，这个就是从人工岛上带回来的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大水箱做好。汪，你的电池充好了？我要把它们带走。你赶紧换2个新的吧。对，然后再去拿2个新的换上。然后再做2台净水器。我们现在把水箱和净水器给它装上。这里装水箱，然后再加2台净水器。来吧，马里奥，来了。装水管，这样的话水就能进去了。然后我们再接个管，让水再出来。好，水又出来了。把它接到自动洒水器上。来了。没有了吧？都接上了。嗯，放电池吧。哦，开始抽水了，这是个吸尘器。你别说，这吸尘器的劲儿挺大的。是啊，这里面抽到的水就会存到这个水箱里来。来，我们试一下这个水箱会不会流到这个洒水器这里来。先把这个电池给它们抠了。来，我们把这个花收了，再种一种，消耗一些水，看它会不会自动补。正好趁机把我的这个花都重新种一下，我都没有染料了。哎呀，
装修的时候最费花了。二喵就在那踩，那个洒水器就在那给二喵洗澡。现在我们也不用把电池抠了，然后省水了。啊，对，现在确实是不用了。现在饮用水自由了，真好啊，还得是自动化呀。稍等一下，看它补。哎，补满了，我看到了。我把这个净化器的电池给它装回去。好了，我们也可以拿水壶接点装水。啊，太好了！可以把外面那些净水器都收了。对呀，这种初级的净水器就可以收掉了。我早就看它不顺眼了。先存起来吧，说不定哪个地方就要用呢。日子会突然过得那么惨吗？来看看我的小伙伴们，把斧子收了，别吓着他们。小伙伴们胆小，把剪刀拿出来，你去看看小伙伴，是祸害小伙伴。给他们剪毛。天气热嘛，剪毛凉快。这里还有一只，你躲到树林里面也会被人发现的。他们还藏在里面。啊，这树都熟了，收了吧？来了，我就爱干这个。收了之后，我们就有水果做饮料了。我的饮料已经断顿很久了，我现在都是喝水了。我也是喝水。夏日特饮凉白开，压根就没有烧开，净化完了就喝了。真的是。我们现在还多了一种水果，从人工岛上收集到的香蕉。香蕉也可以做饮料，香蕉奶昔弥补了没有糖的不足。但是其实我们有蜂蜜，也不需要糖啊，那确实是。哎，你生蛋了呀，捡走。哎，不是说你，不是把你捡走。我要带小伙伴去游个泳，降个温。啊，你确定你不是？好，我刚想说你不是带他去喂鲨鱼的，我就听见你被鲨鱼咬了。要死我了！我发现这个玩法有个问题啊，小伙伴脖子长，我都没在水里面了，小伙伴的头还在外头呢。好吧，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冒险就到此结束啦。想看我们继续在这个水世界里面生活的小伙伴，一定要关注我们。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拜拜。